Hello， 大家好，又到心同感受嘅身体篇嘅时候啦。我哋今日咧会讲乜嘢叫做唔同形式嘅 keto。今日集中咧会讲 clean keto， 即系干净嘅生酮。OK， 即系我不嬲所讲嘅就系原始人饮食法嘅生酮。呢样嘢当然系难啦。点解会难呢？因为佢 focus on 咧就系你要食一啲最健康，而是養分最濃郁的食物。這個往往不是我們今時今日的飲食方法，因為你見我們出街的時候，我們通常都會面對的就是那些 fast food， 即是快餐，跟著食物裡面它是有卡路里的，它也有體積的，即是我們吃了之後你會有力的，是的，那你也都會飽的，因為它有體積嘛。但是你飽得很短時間，還有你會不斷地想吃東西。其實你有沒有想過為什麼你的身體會不斷地叫你吃東西呢？因為其實它真的未得到它想要的東西，就是這麼簡單的，其實，okay？ 是你食物的內容的問題了，okay？ 譬如你會不斷想吃朱古力，你有沒有想過為什麼呢？又或者說你突然之間很想吃海鮮，其實如果你特別想吃朱古力的話，有機會因為你的身體想需要有 magnesium， 即是鎂這種礦物質。而如果你是特別想吃海鮮的話，很有機會因為你身體需要 sink， 即是鎖了，okay？ 那你的身體用一些很叫做打了摩斯密碼的方式去跟你說，其實它沒有心的，只不過是我們聽不明白它想說什麼。所以我經常都說聆聽身體的聲音不是假的，是真的。那你說哎呀，我不浪費時間真的學什麼聆聽身體的聲音，我聽不明白這樣，我不知道它想怎樣，不要緊。如果你可以的話，試一下生酮。如果你已經生酮的話，你又試一下盡量 clean 一點。不是說你不可以久不久 dirty 一下，即是白厭一點。怎樣白厭的生酮呢？我下一集會再講。但是我們今集講了健康的生酮，即是叫做乾淨的生酮先，OK？ 怎樣乾淨法呢？就是說一樣的，就是我們每天呢我們的蛋白質大概是 15-20%， 而我們的脂肪都是 75% 左右，而碳水化合物的即是澱粉的部分都維持 5%。 但是 clean keto 的分別是怎樣呢？就是說它吃的 100% 的內容絕對會是你20代、30代、5000年前，okay？ 的祖先所吃過的東西，就不會是那些分子料理啊，跟住是唔緊要啦，我吃個小籠包一隻啦，連埋個皮唔緊要啫，咁樣係啦。佢會吃的咧就係譬如話牛扒啦、豬扒啦、雞扒啦、雞翼啦，或者嚇三文魚啦、牛油果啦、嘅果仁啦、橄欖油啦、椰子油，呢啲最純粹嘅食物。最乾淨，亦都是它裡面的養分最充足、最飽和的。即是如果我真的 apple to apple， 我拆開的話，我將100g 的牛肉比起100g 的薯條， OK？ 那當你100g 的牛肉的養分多很多，是吧？譬如它的氨基酸20種齊齊，跟住它裡面有鐵質啦，有蛋白質啦，即是氨基酸啦， OK？ 還有很多其他的微量元素，非常充足的。但是薯條呢，它有卡路里，它有體積，大家都是同一個 gram 數啦， OK？ 你兩個吃都會飽，但你身體的反應會不同的。所以就是說，如果生酮的話，我們盡量想大部分的日子保持在一個 clean keto 乾淨 keto 的狀態，但是很難的，因為我出街吃飯那怎麼辦呢？出街吃飯如果要 clean keto 有什麼例子呢？你可以嗌牛扒、鋸扒，如果你嗌汁的話用什麼汁呢？黑椒汁、蘑菇汁，這樣最好就是牛油。有些餐廳有 truffle 牛油，即是松露的牛油，或者 herb butter，即加了香草的牛油，跟住加鹽胡椒，係咪？再食個菠菜，作為一個 side dish， 嘅咁已經係一個好乾淨嘅 keto， 其實唔難嘅喎。咁飲乜嘢可以咧？咁啊，當然哇，真係完全非常之乾淨嘅情況之下，就會話飲水啦咁樣。咁唔飲水，你可以飲蘇打水啦，飲茶啦。This is what I would do。曳嘅時候咪飲 Coke Zero 咯。咁但係，偶爾放縱一下啦，OK？
都可以啫。咁但係食嘢嗰度好緊要，大家要 keep 住，好冇？